你是不是觉得我是一个小人？我设计抓你，逼你退兵。其实我心里是不愿看到我们两国再成片成片的死人。如果那天我不撤兵，你当真会出兵袭营？我的兵是早就歇息了。所以你也在赌？没错。而且我知道我会赢。一个是兵士心密如草芥的将领，又怎么会成为战神呢？ 我聪明吧？这是你的房间。对啊，这是我的房间。不行，得先送你回屋。我给你，不撤。 田无伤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在我府行凶。没想到他们竟然敢如此无所忌惮。现在看来，巨斗已经不安全了。我启良不是怕死之辈，既然其后非要杀我，那我现在就去林子找他，就算是死，我也要让他还我清白。名声重要还是命重要？大哥既然对你起了杀心，你就不能再去林子了。 二姐说的对，启将军应该迅速回许军，这事件自有公道。对，启将军，你该回去了。那你怎么办？我去临淄，你的名声是被我所累，所以，我必须要还你清白。你放心。 再怎么说，他是我大哥，不会把我怎么样的。也好，现在关键的问题是怎么让启将军安全的离开。婉儿有个主意，讲。精英式的目标是启良将军，我们不妨来个声东击西。声东击西，在公子府前备一辆马车。 公主和启良将军一同上车。现在公子府想必被人监视，你们上车之举一定会被探出。马车到时会直奔西城，当行至城门下时，会有另一辆马车迎面擦身而过。
启良将军借机换乘马车，然后从东城门离开。当金英氏拦住公主的马车时，发现启良已经不在车上，也无可奈何。车来了，还会再相见吗？不知道。战场上相见怎么办？你的佩剑被我缴了，我的佩剑送给你。保重。嗯。你们不用枉费心机了，启良已经走了。田无伤呢？让他出来见我。大胆！你们想造反吗？是了，怎么了？还是让荣口驿馆的义成说吧。快，君上，就在昨日正午，这酒有毒。过了半天，小人再回驿站查看，见金英八氏被人扒走了衣服。究竟是谁，竟敢如此大胆？君上，臣根据义成的描述画出了凶手的图像，请君上过目。
此女子好生面熟啊。当然面熟，此人便是黎公主的副将顺华。反了！反了！江离啊，江离，你抗旨在先，谋害寡人心腹将军在后，寡人岂能饶你？哎，君上，李公主绝非谋逆之人，请君上先查明真相，再做打算也不迟啊。查什么真相？难道要让他带着秋水师打到这王宫来吗？崔相在。持寡人兵符，命令王师全军出动，迅速东进，围剿秋水师。诺。回来了。是，公子。公子。顺华，忍了这么多年，机会终于到了。跟我来。公子，顺华失败了。为什么？启良赶了回来，救走了公主。我们真的要加害公主吗？她可是你最疼爱的姐姐。你以为我想，如果不杀她，我们将永远拿不到秋水师兵符。我的杀母之仇何日能报？这种天赐良机不会再有了。公主待我情同姐妹，可我……你是不是在关键时刻心思手软了？没有。你受伤了？没事。顺华，你记住，这世间只有我才是真心待你。只要我们拿到兵符，就可以统领秋水师杀入宫中报仇雪恨。到时你我一同隐居世外，这不是你想要的吗？我们现在就可以放弃仇恨，找一处清静之地隐居起来。不可能！母仇不报，天下哪有我清静之地？我与吕光不是他死，便是我亡。顺华，你迅速再带人去救公主，务必将兵符拿到手。快去！公子，你变了，你不再是顺华深爱的那个公子了，在你眼里，我只是一个工具。告诉你，我不会再做伤害公主的事情了。你是说，要与我作对？我要去找公主，告诉她真相。要不然我会愧疚一辈子的。这次你们就不用跟随了。Thank you.
好好了，你吃点吧。吃一点东西。我吃不下。你为什么又回来了？我看到你送我的剑，想起昨夜行刺的情景。 我才反应过来，你我换屋而睡，刺杀的目标是你，不是我。为什么？大哥为什么要杀我？他难道真的一点都不念及兄妹？ 刚走，顺华就来了。我把这里的一切都告诉他，他很担心你的安危，就迅速离开去找你。谁知刚出府门，就遭到金巴士的偷袭。
是皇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要杀了天无伤，为你报仇。天无伤只是找他，下命令的是咱们的齐侯大哥，他现在已经发兵围剿你的秋水师，看来他要对你赶尽杀绝了。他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现在就去找他，他跟我当面说清楚。 二姐，你还不明白，你的秋水师就是他的心腹大患，他早就想除之而后快。只要他张口要，我完全可以把秋水师交给他。他为什么要杀我呢？难道他真的一点都不念我们的手足之情吗？ 你太天真了，恶魔怎么会有情可言？你现在唯一的出路就是举兵反齐，弑昏君而自立。那绝不可能，我宁死，也不会让我们齐人自相残杀，我们兄妹自相残杀。我现在就把兵符交给他，二姐。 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公子，这是何为啊？启良，难道你忘了自己的身份了吗？按照先生的计划，你此刻应该身在举国军中。本公子拿下秋水师兵符后，你我理应外合，直取其都了。你究竟是谁？公子便是先生的密信。 白灵，那你呢？我只是他的助手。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破坏先生计划，到底意欲何为？你启良难道不想建立不世之功了吗？不世之功，不过是一场屠杀罢了。哼，启良，这话出自你这位战神的口中，真是何等讽刺！ 我就奇怪了，我二姐一介女子，如何在短短的时间内把你这个杀人不眨眼的刽子手，变成了悲天悯人的圣人？我现在明白了，这场伐齐之战就是你和先生的一场阴谋。公主说的对，我愚蠢，我成了你们的屠夫，我不会在带兵打仗，不会再助纣为虐。 我要带着公主走，我们走，我们走。公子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立即出发，直奔秋水市。诺。 秋水师现已被公子牙掌管指挥，为何如此？不知。再探再报。诺。这。看来朕让推小卒，将灭和公子牙早就串通一气，预谋造反。对。果然回味斩草除根，阳火一换。君上圣明，亡羊补牢，为时未晚。 传我号令，全军急行！诺，急行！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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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内护百姓平安，可谓功勋赫赫。怎奈齐侯心胸狭窄，始终将秋水师视为眼中之钉、肉中刺。就在昨日，昏侯竟指使精英八士，在我巨斗城内将公主和顺华刺死。我们要为公主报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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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此番，昏侯带大军前来欲灭我秋水师，我替公主决令。秋水师自今日起兵造反，斩杀昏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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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齐将军。齐将军，齐良，公主，公主你还好吧？我们这是在哪儿？我三弟呢？你三弟已经背叛了你，背叛了齐国。秋水师叛逆，为国之谋仇，公子牙造反，已称民之贼子。剿灭秋水师！剿灭秋水师！斩杀公子牙！斩杀公子牙！替天行道，斩杀昏侯！替天行道，斩杀昏侯！替天行道，斩杀昏侯！替天行道。密信汇报，齐梁将军已被齐侯所杀害，为齐梁将军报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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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人吗？有人吗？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喊呢！有人吗？来人呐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举国大军已兵临城下，公子，前有狼，后有虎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连狼吞虎如何？打开城门，放狼进来。公子，公子，开门！诺。为齐梁将军报仇！为齐梁将军报仇！为齐梁将军报仇！很久了，白灵，你果然没让吾失望。众将听令，在进城。诺。老人家，老人家，能不能帮我们送榜？老人家，我要见我三弟。公子已经去秋水师了，要和齐侯打仗。完了。老人家，求你帮我们送榜。老人家，给我们松绑！秋水师和王师马上就要自相残杀了，我们要去阻止他们。我是江离公主，秋水师是我的军队，只有我才能阻止他们。别走啊你！哎，老人家，你回来！老人家，帮我们松绑！你回来啊！两位随我来。
我们一定要把这场战争打下去，不能让他们赢。我们一定要把这场战争打下去。如果大军赢了，我们就把这场战争打下去。多谢恩公。如果能阻止此战，你们是我的恩公。我大儿子在秋水时，小儿子在王时，他们谁赢，我都输掉一个儿子。拜托公主了。 公子，先是仗义相助，衙门使难忘，若能处死昏君，夺回属于我的王位，衙院与先生共享齐地繁华。好，他们是不是攻破长城了？不可能，我看是公子牙里通外国勾结举军，联合对付君上。将士家贼！将士家贼！将士家贼！ 快来护驾！护驾！不许撤！你们不许退！给我冲！给我冲！给我冲！不许撤！
滚出来！给我冲！三弟，你该收手了。你闪开！我现在是你们秋水师统帅，我命令你们，给我斩杀昏侯！冲！斩杀昏侯！冲啊！举国将士听令，给我冲！给我冲！冲啊！我等将士，断不可牺牲宝贵生命，为某人私欲，争权夺利。秦将军说的对呀！秦将军说的对！秦将军说的对！对对对对对！我不该心慈手软，留你性命！这这。此乱由公子牙而起，罪可挫骨扬灰，但因果相报，寡人已难辞其咎。今斯人已逝，罪随人消，幸黎公主深明大义，力挽狂澜，救国家人民于危难。黎公主在。寡人将王师和秋水师全部交由你统领，希望你不负重托，以巍巍长城为盾，保我大齐江山永固。能保大齐江山永固的，不是长城，而是民心。若王兄以苍生为重，为民多造福祉，大齐必将万代千秋。说得好，王兄信任，小妹感谢感激。但我已与人相约，隐居山野，平凡此生，还望王兄恩准。啊！你已经决定了？既如此，准。多谢王兄恩准。
还有，王兄，以后你少听信谗言。看什么看？说你呢！臣知罪，臣知罪。归隐山林，寡人又何尝不想归隐山林啊？他和谁归隐山林？玉，你想好了吗？想好了。你真的愿意为我放弃举国吗？没有我，举王或许不再好战，举国的百姓才能过上安宁的生活。嫁，我们找一个有山有水有花有鸟的地方，再也不问世事。从此我不再是大将军，你也不再是齐公主。你打猎种田，我洗衣烧饭。你要为我生十个孩子。十个会不会太多了？干脆生20个吧。